1岁宝宝咳嗽有痰怎么办？殷丽萍，西电集团医院儿科副主任医师。1岁宝宝咳嗽有痰，首先我们要看一下它的时间，比如说是1、2天发生的，还是1、2个礼拜发生的。而且要看一看它是一个非感染性的还是感染性的。这个时候呢，如果说是非感染性的，只发生1、2天，那么我们是建议给他喝点白开水，也可能过2天就好了。那如果是时间比较长的，或者是伴有感染性的，那我们就要给他进行一个系统的一个治疗。我们首先给他吃一些小儿止咳化痰颗粒的一些药物。如果说这个孩子合并一个细菌感染，而且比较严重的话，我们可能要给他用一些抗生素治疗。抗生素一般在选择上嘛，因为孩子比较小，他的选择是有限制的。我们一般选择的是头孢菌素类的。如果说这个孩子对于头孢类的药物过敏，我们可能就给他要选择大黄类之类的抗生素，比如说我们的红霉素。专家提示：一、首先家长要看一下其发现的时间，比如是1至2天发生的，还是1至2个礼拜发生的，之后医生再确定是非感染性的还是感染性的，从而对症治疗。二、如果是非感染性的，则给孩子喝些白开水进行缓解即可。三、如果是感染性的，则就需要医生系统的治疗，如小儿止咳化痰颗粒等一些药物治疗。